走进采访现场，跟你聊工作、谈管理，和现在的你一起想象未来。我是经理人月刊总编辑齐丽文，欢迎收听经理人 Podcast。Hello， 各位经理人月刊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经理人月刊的资深主编邵贝萱，我是贝萱，欢迎收听总编会客室。今天通常如果在总编会客室听不到总编的声音，那就表示我们有特殊的任务哦。今天呢，坐在总编会客室的这个来宾呢，其实是副总编。我们是要介绍这一次呢，我们家的总编辑跟副总编辑呢，开了一堂线上课，叫做全方位的职涯思维课。那我觉得这堂课非常适合，如果你现在正要开始探索你的职涯，或是你的职涯走到一半的时候，如果遇到一些我想转换跑道，或是想要摸索不同的方向的时候，我觉得这堂课都蛮适合你。这堂课是由我们经理人月刊的总编辑跟副总编辑一起合开的。那如果你现在真的有对职涯感到一些迷惘，或是说想要寻找新的职涯方向，我觉得这一堂课就是专门为你设计的，利用职涯探索工具加 AI 分析师，发掘你热爱、擅长而且有意义的工作。马上加入限时有4折起的这个折扣。那今天有跟我们副总编辑对谈的这个专属折扣嘛，叫做 Mindset 200 MINDSET 200。好，那接下来我就要来跟我们家的副总编辑来聊聊，就是说到底在这一堂全方位的职涯思维课里面，跟大家介绍了哪些工具，如何帮助我们的职场工作者探索自己的职涯方向。我们先请 Amy 来跟我们的听众朋友打个招呼吧。嗨，贝萱好，各位经理人 Podcast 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经理人副总编辑张玉琪 Amy。好，首先会开这堂课，我在想会不会大家很多人对于就是如果你是一个商业出版杂志的这个编辑或总编辑，大家想象可能都会是不是你很早就立定了职涯的方向，或者是说你对于你的职涯思考其实一直是很有主见的，所以才能够资格开这堂课。所以我先来问问我们家的副总编辑，你是一个对工作一直都有一个很严谨的规划，就按部就班的人吗？还是说你的职涯其实也是靠着一边摸索，然后才就说你从小的梦想，就我的志愿是我要当某个出版社或者某个杂志的编辑，这个有列在你的这个梦想工作清单里吗？坦白说好像是没有。我在小的时候其实有过各式各样的梦想嘛，就比如说那时候看了那个法庭剧，就想说我要来当律师啊，然后我要来当检察官啊。好，但是他就是充其量只能说是一个觉得美好工作的想象吧。然后但是我其实因为我蛮早就开始喜欢读书，所以我觉得确实是即便不确定有什么明确的工作内容或是叫做什么工作职位，但我好像很知道说我会从事跟文字很有关系的工作。那只是当时就从小到大并没有很明确说那个所谓的跟文字有关系的工作叫做什么这样子。那后来是怎么样一步一步爬到了我们现在副总编辑的这个位置？就是说我知道你知道有一种说法是说，好，假设我们对你从小是觉得我很喜欢文字的工作，可是你一定会听到一些声音啊，你要做老师啊，做文字工作啊，可能将来不是那么好赚。你旁边一定会有很多杂音，就是我在面临我可能喜欢某些面向或兴趣的工作，但身边你只要提出你的想法，一定会有一些杂音。如果你的审美或是说你的东西，可能你喜欢的东西不见得是可以立刻想到帮你带来赚大钱机会，会受到很多质疑的。所以你在面对我在做想要做的事情，跟我要去看这个职场，就职涯市场的我的工作市场，我要怎么去思考这中间的这个探索呢？我觉得这真的是很好的问题哦。然后我也觉得就是这是这一次课程中就是职涯思维课教会我的一件事。如果我一开始选工作的时候就知道这个职涯思维，也许会有更多更深度的讨论。那就像回到刚才讲的是说，一开始选工作的时候其实是觉得这是我喜欢做的事，所以我就朝这个方向去做。然后可能刚好大学选的科系，然后研究所选的科系也是
就是新闻传播相关的，然后就是那时候就可能觉得说我想要先从这个方面去开始看看。好，但是就回到刚才被询问的问题，就是说你在讨论你的工作，你想要做什么事情的时候，假设你有去跟你的朋友家人讨论，大家一定会问你说这工作赚得多吗？很现实的问题嘛。或是这个工作会不会很累啊？这工作是不是离家很远啊？这工作发展怎么样啊？这些问题种种其实都会包含在，它其实是一个很原初的讨论。但是如果你在找工作的时候并没有考虑这件事情，或是没有一个全方位的考虑的话，你可能常常都会偏重其中一个。在这一次的课程当中，其实我们有一个上层的整体观，它叫做 Ikigai，就是从日文里面来的。那它其实有包含几件事情，就是你喜欢跟你热爱的事情。那你如果一开始找工作的时候，你会优先考虑这个嘛？你喜欢跟你热爱的事情。那第二个呢，就是有经济支援的事情，你可以赚很多钱的事情哦。那第三个可能是对这个社会有贡献的事情，就是做这个工作会让你觉得很有意义啊，很有价值啊，然后大家也都觉得很喜欢这样子。然后第四个事情呢，就是你很擅长的事情，就你这件事情你很厉害，你做得很好的事情。好，那这些事情其实是当初我在做自己的职业选择的时候，我并没有这种考量。所以就像我刚刚讲的，它其实还蛮单纯。我相信其实很多人都跟我一样，所以搞不好有些人是就是我很喜欢这件事我就一直做，或者是有些人是我很擅长这件事我就持续做，或是有些人是这个工作很稳定，这个工作的收入很好，那我就朝这个方向去做。好，但是职涯思维是这样，就是说如果你找一个工作，你优先考虑这4个圈圈，你这4个圈圈你都考虑了，你就会知道说假如我只选1个或2个圈圈的交集啊，我选了我喜欢跟我擅长的事情，那也许有可能你的工作在经济上面或是在对社会有贡献这个方面，它也许不是那么强。那或是我如果选的是有经济资源的事情，但也许我就会缺乏我的热情，我可能会缺乏我是不是具备我擅长的这件事。那我觉得其实这是如果你现在还在做职涯探索，你想要思考说不管我现在是刚出来找工作，还是我现在工作到了一半，到了某个阶段我有点迷惘，我对我现在工作不满意，那我其实觉得你都可以用这4个圈圈重新去思考，我现在的工作在这个圈圈的哪里，它满足了几个圈圈，所以我才会想要换工作。或者我现在的工作我有没有可能找到真的是所谓一个充实幸福的人生，它真的全部了满足4个圈圈，我真的就是很贪心，我就是想要满足这4个圈圈。你用这个方式去思考你的职业，你就不会很陷入说那个二元化你要面包还是你要热情，它应该不是二元的，它就应该要是我要找一个兼具的工作，这样子的工作才可以长久的持续下去。因为我在想我们在选工作的时候，最常你看那种工作的大问题，很多时候我要选大公司还是小公司，我要选就是这个品牌大可是钱不一定很多累的要死，还是说品牌虽然不够大，但是它的什么福利都很不错，就是都会有这种种种方面，你好像在话说喜欢不喜欢，种种条件就摊开来摆的这个选择。我想那4个圈圈的用意也是，只是那4个圈圈是比较属于贴近你跟你自己，而不是从客观现实面去考量的。那因为它还包括就是这件事情可不可以给你经济支援，所以它就会回应到说如果你已经选了这个工作，你自己评估它经济资源并不是很高，那你可能在选之前你就知道这件事情，你就会知道说好，那假如我真的还是非常想做这个工作，那我是不是其实我可能要有第2份收入吗？我可能要有多元的组合吗？其实它都是一个综合起来的职涯参考。那你现在回过头来站在这个位置，当然你现在我觉得啦，就是从你喜欢文字工作到找到杂志或者出版业一个利基，可是你现在回过头来看你的职涯有过跑偏的时候，或者尝试不同种类型的工作跟文字没有那么相关的时候，那个时候会有彷徨，觉得说做了好像不是那么爱这样的感受吗？我觉得肯定会有，就比如说以我来说，那假设我在这个圈圈里我选的是喜欢跟擅长的事情，那是不是依照我们刚刚来讲，这个圈圈的另外2头就可能是会让你觉得不太确定的时候这个工作也许不是
一般社会认定非常高薪水的工作，然后这个工作可能不是一般认定就是社会地位很高，像医生、律师那样子的工作。好，那当你职涯很彷徨的时候，你就一定会遇到一些声音，不管是外界告诉你的声音，还是你自己问你自己的声音，是我要不要去找更高薪水的工作？好，我要不要去做考证照，去大学里面当教授，更有社会地位的工作？这就是这4个圈圈会一直叩问你自己的事情。那以我自己来说，其实我也去选择过，就是到大公司里面工作，就是相对来说福利啊、薪水都非常的稳定的这样子的工作，我也尝试过。那你可能尝试完之后，你就会知道说，到底哪个圈圈对你的吸引力是比较大的？它最终还是会构成你的职涯选择。除了你刚刚讲的这些正式的工作，你人生中有做过什么很跳痛的工作吗？或是工作经验吗？不见得是正式的。好像不会非常跳痛，但是可能是大家都可以想象到的，就是小时候打工啊、家教啊，然后我也做过各式各样。我做过最有趣的工读工作，应该是那个 Oreo 叠叠乐比赛的工读生。什么是？等一下，请什么是 Oreo 叠叠乐比赛？就是那时候有一个，就是 Oreo 举办的一个那个叠叠乐比赛，就是那个比赛就是看谁可以把 Oreo 叠得比较高。OK， 然后因为 Oreo 就是饼干嘛，所以你一定去参赛的人，他就需要把 Oreo 捏得很紧。所以那个整个比赛就是一团混乱，然后一直拆新的 Oreo， 简直现在回过头去想都觉得是一个梦幻的，就像电影般的场景。在那个晚上，我们拆了就是无数条的 Oreo， 因为是用真的 Oreo， 然后所有叠完的东西，如果它不是一个完整的一片，我们就会把它丢掉嘛，因为它会影响到下一个参赛者，所以我们就丢掉了无数条的 Oreo。我觉得现在在这个就是环境保护的意识下，这个比赛应该是没有办法再继续下去了。但是当你有这个经验，我觉得非常的有意思。你是当活动主持人吗？还是就是旁边拼命的帮忙拆？我在旁边更换 Oreo，所以我就是应该有很长的一段时间，我都就是不想再看到他。我觉得这工作经历蛮有趣的，但是当时就想说，同学早了就有钱打工就去了，是吗？对对对，就其实是我觉得回归到这当然是很趣味性啦。但是如果你是在人生的早期，因为其实我们这个工作还是会跟很多年轻人接触，所以常常会有年轻人问说，那个我不太确定我要选什么工作，我不太确定我喜欢什么，然后我很担心我现在选了这个工作，那我没有办法去换成别的工作怎么办？我想要就是跟所有听众朋友们说，就是你在年轻的时候，你其实没有什么这样子的问题。每一个工作都很值得你去尝试，然后你有很多时候你在外面的想象跟你实际上进去做会有很大的差别。很多工作是你进去做之后你才会知道的事，或者是你需要有一个更实际的经验，比如说你找到一个在里面工作的人，你有第一手的真实经验，你会更知道比如说我要选什么科系，我要选什么工作。所以其实现在很多的年轻人就是大学生们都会去找实习的工作，其实我觉得那是很好的，就是你需要有部分真实的工作经验来帮助你去理解作为一个职涯的选择它是好还是不好。但是我觉得更重要的观念应该是说，虽然人的时间都是有限的，但是年轻人的时间真的是相对多，你不要认为现在什么事情都来不及，其实你走错了，你就再换一道门走就好了。我觉得这才是比较重要的事情。好，那这次的这场全方位职涯思维课，因为是由我们家的总编辑齐立文跟副总编 Amy 一起来在这场线上课里面有分别跟大家讲解不同的单元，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大概负责哪些 part， 然后大概讲解了哪些工具吗？好，大致上我们其实分成4个单元，然后我们还有另外就是整理出很多模板那模板都是帮助你了解自己，那模板本身就是有超过60页，所以就是非常非常的长。60页很划算是不是？我也觉得我自己都觉得说天啊，我们做60页这么精彩，然后内容这么丰富的这个模板，大家还不赶快来买还不赶快买到赚到。好，然后线上课的部分可能就包含几个单元，一个是整体观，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 Ikigai 的部分就是我怎么样去整体的思考我的职涯。那第二个就是你的热情就是你喜欢跟你擅长的事情怎么样去挖掘它，或是怎么样把只是你喜欢的事情变成你也擅长的事情。因为有时候说我很喜欢去逛街买衣服啊，但那不表示你可以做服装设计师嘛。
那也不表示你可以做采购嘛，或是不表示你会喜欢服装设计师或是喜欢时尚产业，所以你需要去探索从喜欢变到擅长，或是变到你的工作是不是这条路径是怎么样发展的。那第三个是讲你的人格特质，就是其实现在我们很早就进入这个自我探索的阶段，你会发觉有些事情你好像天生就倾向这样做决定或是这样思考，那这跟你选择工作是很有关系的，因为你可能就会想要选一个比较舒适，就是所谓的舒适并不是说舒适圈的舒适，而是符合你自然的状况的工作。那你说是不是我不可以选不符合我自然状况的工作？也不是，而是说你要知道要做那样的工作需要付出加倍的努力，所以你可能会有很大一段的时间正在跟内在的自己搏斗，那也许你对这个工作的热爱是超过你对这件事情的搏斗。我们可能都看过很多演员，他们上节目的时候会说其实我超级内向的，我其实没事的时候我就想躺在家里，但他们还是选择去在荧光幕底下，他们还是选择去接受镁光灯，因为那是他真的非常喜欢的工作，所以他有很多他不喜欢的事情他需要去克服，但是他也觉得他可以去克服这件事情。那第三个就是讲到就是人格倾向，然后最后一个就是讲到真的去接近说，好，那我现在前面都准备好了，我最后一个要怎么样把它跟我的找工作跟我的求职连接在一起，我要怎么样把这些我的特长我的人格特质都呈现在一个履历的面向上面，这个就是大概整个线上课的架构。那你跟丽文怎么分工的？打架？我想讲前2趴，我想讲后3趴，这样。丽文负责就是讲热情的那个部分，然后我讲其他的部分，这样子。那因为这堂课里面刚刚有提到，也会有一些性格分析，就是做一些性格分析或性向分析，然后发现自己擅长的部分。我其实自己一直很好奇因为包含近期这个 MBTI 这个工具这么的红，然后大家也都很多很多的讨论，其中最常听到的这个误区说我是一个内向者，我到底适不适合做业务，或者说我们可能对于某些性格，就是我分析完了这个性格，我可以知道我擅长的，我可以知道我可能不那么擅长，但是面对我这么不擅长，我又想试试，搞不好只是我在做选择的时候多填了2个错误，那我应该要怎么去思考性格分析或者性向分析这件事情对我职涯的影响？其实我们刚刚有讲到就是说它不是一个标签，所以不要因为你做了什么性格分析之后我就会说我是一个内向的人，或是我是一个情绪化的人，或是我是一个很喜欢就是各种你觉得正向或是不正向的标签贴在自己身上。其实心理分析它最主要是帮助你了解你自己可能自然的倾向是什么。那因为我觉得好，每个人其实都蛮喜欢了解自己的啦，就是以我们杂志做题目来说，只要是心理测验有关的题目大家都很想做嘛，就是你自己做题目自己都很想测说我知道自己是一个怎么样的人啊，然后就很像是有点像算命的感觉。那这次在那个线上课里面讲到这个心理分析，一开始是从这个荣格心理学来的，他就把人分成外倾跟内倾。那现在应该蛮多人知道，但我很快的再讲一下，就是说外倾的意思是就是你是从人跟人的相处，你是从外界的世界中得到能量的，你就算是一个外倾的人，倾向从外在世界得到能量。如果你是一个内倾的人的话，你就会倾向从内在自我思索探索想着自己的事情的时候得到能量。好，那这样子的人就只要考虑外倾跟内倾的话，你就会知道某些工作其实很需要跟别人接触，某些工作很需要跟外在的世界做连接做探索。那如果你觉得你的倾向是比较外倾的，你可能就会觉得你适合那样的工作。好，那某些工作可能就是适合长时间的专注，适合独立工作，适合你自己在家里往内探索跟摸索的，那它可能对我们来说可能就会比较适合内倾的工作。但很像刚才我们在讲那个演员的例子，你就会知道有时候是你需要克服那件事情，你有真的很喜欢做的时候，你需要克服这个工作里面跟你的天生的个性不像的事情。那我们讲到那个业务好了，可以业务就是大家一起心里想说可能是需要个性很开朗啊，需要口条很好的人才能做好。但是其实我们采访过非常多的超业，中间有很多人都会跟我们说其实我很内向。那他们是就说会让你知道说其实业务并不代表
你就必须要去跟人家哈拉，你需要去高官。其实很多时候你可以用你的个性去找到一个适合你做这个工作的方式，只是你要知道如果我是一个没有那么擅长言辞的人，那我可能在做业务这个工作的时候，我用的是一个不需要那么多言辞也可以做好我的工作的方式。这反而是你需要去在你的工作跟你的人格特质之间做到一个平衡，做到一个为你的人格特质去设计你的工作，这样子你就可以更加的去做好你的工作。OK， 了解。然后最后其实想要请 Amy 来跟我们大家分享，因为其实这一堂全方位的职涯思维课是纵观了很多书籍以及一些观念上理论上的整理，那你自己也读过这么多关于职涯发展职涯规划的书，有没有哪些观念就现在一想到就说如果我比方说早10年我就读到，或者说我当时读到，我现在时不时还会拿起来看一看，就当我对我的工作上有迷惘，或者说当我对我的职涯想要有一些新思考的时候，我可能会想要拿起来重读，哪些观念到现在都还是非常受用的？我这次在准备这个课的时候呢，有读到一个观念，那时候是我觉得是这个观念的产生并不是非常近代，但是我觉得对于现代的人在思考职涯是很有用的。它叫做员工心态跟机会心态那它的意思是什么？就是说以前你找工作的时候很像是一个员工心态，因为我想要去当一个员工嘛。那员工心态是什么意思？就是我想要公司养我，所以我觉得公司应该要保障我的薪水，保障我的福利，公司应该要帮我规划我的职涯发展，就是因为我就是一个员工。好，那另外一个对比过来的心态是什么？叫做机会心态，就是我的工作是我要去找一个机会，我的所有的职涯都是从机会来的，所以我应该去想哪里有机会，认识什么样的人会给我机会，接受什么样的工作，这个工作会带来机会。所以有时候你在工作的时候，你考虑这件事你有时候有些事情你会觉得这事好麻烦谁要做啊？做这个事不是我的本分啊，这个是不在我本来的工作内容里面。好，可是如果你用机会心态去看这个工作呢，你就会觉得这个工作可能可以带来很多的机会。这感觉好像是老板给员工画的饼有时候我觉得你会被吐槽，就想说就是老板给员工画饼，就说我们就是要多学多做这个东西他应该要放得更宽的来看，因为他讲的是你在找工作的时候，你想找的是一个给你很多保障的工作，还是你要找的是一个很多机会的工作，因为他讲这个机会可能是包含你的职涯也许不会在同一家公司待很久，这可能更符合现代人认为的工作，因为他可能觉得很多工作都是为了探索嘛，所以我做什么样的工作可以帮助我探索我将来的工作，帮助我探索下一个工作。比如说我现在是一个编辑，那我想要去做美甲师，好了，假设这样，那我要不要去试试看做美甲师？假如我下班之后有时间学做这件事 why not？ 因为你可能可以探索到其他的工作啊，他可能就是要用一个更加的去经营你自己的方式来发展你的职涯，就是应该说我的职涯发展里面需要包含我自己去给我自己机会，然后我的职涯发展不会在我已经找到一个工作之后就停止了。因为我如果觉得我已经找到一个工作，我在一个组织里工作，然后我就开始被公司养领薪水，那可能就是一个比较倾向员工心态的工作嘛。但我如果知道我每一段职涯发展都是需要靠着很多的机会来进行到下一段职涯，那我可能就会改变我的想法，我可能就会做很多我觉得会有更有机会的事情。OK， 就是说我即便现在的工作内容是一个某些既定的模式跟某些既定的任务，但是面对有兴趣的事情，或是也许在同一个部门同一个组织内有新的机会尝试的时候，不要立刻这么的抗拒嘛，虽然听起来是有点奴啦但就是说如果你用一个机会心态，你就说最起码我可以从这些，如果这个任务非掉在我身上不可，我是否可以用机会心态来看说好啦，我还是得接，那但是我能不能从这里面找到一些新的机会，可能你心态上比较快乐一点点嘛可能而且搞不好你去一个什么场合工作就得到一个新工作是不是OK， 好的，今天在总编会客室介绍的是经理人编辑部开的这一堂全方位职涯思维课，是由总编辑齐立文跟副总编辑
张玉琪一起合开的。那这堂课里面会帮你设计跟探索，协助你探索职涯如何发展，以及有 AI 分析师很多模板。然后如果你对你的工作跟生涯规划有点迷茫的话，我觉得这堂课是非常有意义而且有帮助的。那今天如果你有幸听到这一集，我们会有折扣码，折扣码是 Mindset 200 MINDSET 200 Mindset 200。那现在马上加入会有限14折起的折扣。那如果你对这堂课有兴趣的话，欢迎点击本集节目栏下方的这个连结，你就可以用我们的折扣码购课咯。那今天的总编会客室就跟听众朋友分享到这边咯，大家拜拜，拜拜。